阿里刚收到那个官方发的大雨黄色预警啊，然后我就赶紧看了天气预报，你看后面的天气都是雨啊，看到吗？现在是微雨啊，赶紧趁现在还没有下的特别大的时候，我连夜把这个透明的雨棚给搭起来。这是透明的，下那个白天出太阳都没关系啊。透明的缸就在这儿，保护的非常好。然后呢，大家都说我那个酱缸稀了啊，所以说我又买了点炒熟了的黄豆面，现在准备给它兑进去啊。有人说我干，有人说我稀。我第二天的时候加的水，然后呢，现在又说我稀了，我现在又得加黄豆面啊。我后来问了豆包，豆包说可以加，那我现在就加。我们看一下啊，其实它这个色已经很好了。大家都说我稀了，那我就买了那个，他们是熟黄豆粉啊，因为我来不及炒了嘛，我就直接买了熟黄豆粉。这里是一包是1斤，我先加1斤进去看一下，加完之后它稀不稀啊？往里加了啊，加一点打一点。我很听劝的，真的，大家说什么我就怎么干啊。这个棚子我也搭起来了。黄豆粉我也加了啊，这也是我在评论区看到的一个方法。加完之后是不一样大家又要喷我了，就说哎呀，这个酱被阿里玩坏了，什么什么的，我都是看着评论区来的呀，我没有自己在操作，你知道吗？给它打200下之后，再来看这个酱稀不稀啊？把那个黄豆粉先打碎，因为现在晚上已经10点多了，我不能讲话太大声啊。我这个酱盘还是往上浮，他们说稠了之后就不会浮。完了，我又忘记戴口罩了，算了，自己家吃算了，不讲究了。他们说越干净的人下的大酱越不会发。这样感觉就很赞嘞，但是我觉得还是有点稀的感觉，也没有什么黑沫子了。我们脏东西其实都已经打出去了，然后现在就是等着它发缸。但是我们连下半个月的雨呢，什么时候能发呀？很潮很潮。这漏勺我也是听大家劝买的，现在不稀了吧？还是有点稀，我个人觉得还有点稀。再倒半包，这个没有任何添加剂啊，只有黄豆啊。其实第一天我问了大哈姐的妈妈，阿姨说不干，然后大家都说我干，然后呢我就怎么办呢？听劝呗，加水。好了，现在稀了，就现在豆出点稀，然后我现在又开始加粉。其实我也看到有人炒熟黄豆打成粉之后做的那个酱，也有这么个做法。现在加了2斤黄豆粉，尽量给它全部的搅碎啊，全部给它搅完啊。这2天我等着它发缸，等的花儿都谢了。原来我自己做的时候是这么的煎熬。这个程度不稀了吧？不稀溜了吧？现在就等发缸啊！沫儿。好了，撇完沫子，我们把酱缸一擦一圈就可以了啊。好，盖上个扣。这2天我就不怎么打爬了啊，就今天晚上打一下，然后过个2、3天再打，因为下雨嘛，就让我不要多动手啊。好嘞，现在这个感觉不会怎么飘起来了啊。好，这个帽子还是得戴上的啊，因为还是有潮气会进来的。这个帽子你别说啊，它很透气的，里面是竹子的。好，
然后气是能散得出去的，但是雨水是下不去的，因为它是斗笠嘛，水是这么下去的。好，然后上面就这么弄好了。如果雨实在下得大的话，它旁边还有围布，我再给它围起来啊。